我跟你说，老崔，你这样弄不行，你这样带孩子方式不对，你知道吧？你这太溺爱他了，你把他惯的放都放不下，成天把我都能累死。你把他放下，他是我挺乖的，你把他放在那儿，你整天抱着拍着。他刚吃完奶，不得拍嗝吗？那拍完了你就给他放下呀，你这样嗝拍完了你也老拍着老抱着，你这弄得人一天一点时间都没有，人要不你抱，要不得我抱，反正就是得抱着他。你把他放下，他听话的时候你就给他放下，那嗝完了你就给他放下，他哭哭他闹闹就让他哭呗。拍嗝不能拍的时间太短了吧？我还在。不是你那嗝都拍出来吗？你还老拍着他，你放下。我想抱一会儿就咋了嘛，对不对？你这都抱着就放不住了，你知道吧？把人累的整天得抱着他，你让他哭吧，他哭的脸涨的红的。那你这么喜欢孩子，那咱明年再给你给胖胖生个妹妹吧，好吧？就这一挂都不拿，生妹妹呀？那你这么喜欢的嘛，他长大了你肯定就抱不住了嘛，对不对？可能重有一个我就知足了，知道不？你不想儿女双全吗？那你崔哥得用那条件呀，你崔哥这啥条件？你努力嘛，那人家那么多人，人家三胎都生了，你怎么二胎你就不行了？你不会努努力呗？你不逼一下自己，你咋知道自己有多大的潜能了，对不对？杨，我跟你说，杨，你知道现在养个孩子要花多少钱不知道？你首先要想到这一点，知道不？这一点我比你清楚，知道吧？你没有那金刚钻，你就别拿那次。你给他放哪儿？你放哪儿？你先放在哪儿？你先放在哪儿？放在那儿，我再跟你说。哎呦，他就喜欢躺在爸爸的怀里。你放下吧，爸爸你不能一辈子抱着。不是我不抱的原因，我给他一放，他都哭，他都闹，是这意思。那你也不能总抱着呀，你先放下，我看他能哭多久。不行就让他哭。你得把娃给我淡住了，我跟你说，你等着。胖，那你躺一会儿吧，行不行？爸爸离开你一会儿啊，好吧，躺一会儿啊。哎呀，来，躺一会儿。侧躺。他想喜欢怎么躺就喜欢怎么躺就行了嘛，他这么他只一个多月了，你还需要你教他这躺那躺吗？行，那你坐着，你坐着，你坐着。咋样呀，崔哥？带孩子感受怎么样？累更快乐着。是累多一点还是快乐多一点？累比快乐多。那咋办呀？那再要个妹妹咋办？我跟你说，就你这个体重，我看了，你知道吧？就得孩子治你，你知道不？那别人别的东西他都消耗不了你的这个肥肉，我看。让你减肥成功，我得再生俩，生三胎，知道不？想几百，哎呦，就这药都中了，我跟你说，明白不？真打了成神，你想想咱，我跟你说心里话儿，杨，我用普通话跟你沟通吧。这个人呢，也得自己活得开心，明白不？不能把自己所有的时间都用在孩子的身上。我就想为了我孩子活，是不是？有错吗？我给你举个例子来说吧，就像我们崔氏家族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我爷爷把我们崔氏家族的辉煌寄托在了我爸爸的身上。行了，你别喷了，我爸爸不想听你喷了。你这是不是现在不直播你已经魔怔了？你说个话，你都把你直播这一套搬出来。你行了，你别说了。这两天没直播，你怎么样感受？想不想？哎呀，反正咋说嘛，为了孩子，为了家庭。其他的都不重要，但是我觉得咋说呢，我都播了三四年了，你不让播，这突然之间好像生活当中缺了点啥一样，晚上我也睡不着，白天我也吃不下去饭。你行了吧，你不比谁睡得香？所以说你这弄的，哎呀，那你要不然给你生个二胎，给你消耗一下你的精力呗，好吧，给你生俩儿。我没钱养，我就这意思。没钱养，出去挣去。没钱养，我还有自己的梦想呢。我跟你说，知道吧？嗯，我曾经的梦想就是走川藏线，环游全中国，畅游全世界。我现在为了孩子，我留在了西安。
对吧？我所有的梦想都烟消云散了，嗯，对不对？我曾经的梦想是从我们村庙，是不是迈进大荥阳，从荥阳走进大郑州，从郑州走出大河南，从河南，是不是迈向全中国？我跟你说，你这个人就幼稚的很，知道不？那每个人都有梦想，每个人的梦想都实现了吗？每个人不都是朝九晚五吗？人应有梦想而伟大，应实现梦想而辉煌。我也有梦想，我的梦想是儿女双全。我先把我的梦想实现了再说你的，好吧？对吧？是不是？我的梦想不实现，我能有心情让你实现你的梦想吗？对不对？有没有道理吗？你看你带孩子这么累，谁相信呀？你让大家看一看，你那肚子上那肉还没下去呢。我跟你说，我就得给你生个二胎。我跟你说，不行再生个三胎，我就不相信把你那膘减不下去。我跟你说，以后你也别叫你崔哥了，我就叫你彪哥，好吧？我今天能出去转转吗？能啊，今天天气这么好，咱中午一会儿把胖带出去溜溜呗，好吧？我想自己出去转转。自己出去？去多久？我这想到城墙根儿，就转转。可以，那你先给我写个报告呗，我申请一下。男人你最起码得给人家自由，就这意思，知道吧？你不要老是天天弄的，除了做饭带孩子我还能干点啥吗？那人大家都是相互都是平等的，为什么我就没有自由？我就得天天在家带孩子。那行，就这吧，咱中午一块儿出去转转，好吧？带着孩子一块儿出去转。早上你也吃过饭了，乐胖也吃过了，就我自己没吃，对不对？你少吃点吧，你看你那彪哥是不是？这我吃饭不吃饭你们也没人管。我跟你说，你行了，你看看你衣服上那行字，好吧？行了，就这。那不是昨天剩了俩包子，你热热一吃呗。大家好，我是恁帅气的崔弟，崔弟我又来了。崔弟现在就是两点一线的生活，哎，谈不上两点一线，反正现在就是在家做个饭，带个孩子。打扫个卫生，喂个奶，换个尿布，基本上就是这活。怎么的？你不愿意啊？愿意，愿意。你把你委屈的，你有这么委屈吗？那吃包子去吧，吃完包子咱下楼溜溜弯，好吧？中午不行，在外面弄个砂锅米线吃一吃。吃你的饭吃的我真的是，哎呀，我也想出去弄个啥吃吃。好吧，你看崔哥天天做着饭，你现在终于说好了好了好了，就这了就这了，对不对？就是崔哥，那你天天吃家里边饭，你不想出去弄两口吃什么？你天天在家里待着，你还想出去转转？我都出去转不成。好了，就这吧，我去看孩子了啊、嗯，再见。